这个十一假期，我省也举办了不少文旅节目，丰富大家的节日生活。由辽宁省文化遗产保护中心与方大集团中兴商业共同举办的“只为遇见”辽宁非遗传统技艺展在中兴商厦持续展出，中国传统文化之美跨越千年来到市民面前。精美的满族刺绣，变化多端的金饰绳结，栩栩如生的堆灵技艺。十一期间，一系列具有辽宁特色的非遗项目集中亮相中兴商业辽宁非遗传统技艺展。展览以非遗传统技艺展示为重点，推出了剪彩印画、匠心雕琢、锦绣华年、由艺致趣四大主题内容。本次呢，我们也是整合了这些非遗的一些项目，包括有一些剪纸，还有木板画，还有一些刺绣。就是老百姓走到中兴，他不仅能够挑选他心仪的商品，还能够观赏一些这个非遗文化的一些项目，感受这个文化的价值、文化的内涵。展览中栩栩如生的民间发绣展品让不少观众眼前一亮。发绣以头发为原材料，靠各种复杂的针法技法展现画面的层次和深浅浓淡，立体感强，使作品展现出墨中有色的国画韵味。这一项目的传承人耿慧英在现场为大家展示了民间发绣的创作过程。他这个头发吧，得经过处理之后才能绣。绣的时候吧，他这个头发特别滑，他和丝线不同，他比丝线都细，所以绣的时候特别的精致，还得选发，他的头发吧，就是要有韧性的，尽量就用黑发来绣。本次活动旨在以非遗加商场的全新模式，让非遗借力商圈人气真正火起来，让商场搭载文化内涵，实现高质量发展。